搭配晋级玉配饰，印花配印花或配条纹的钻石印花，搭好是时尚，普通人不要尝试。印花单品本身不杂乱，才能让整体更有统一感。印花单品有很多，但其中最难驾驭的要素印花长裤了，尤其是各种颜色鲜艳的和粗条纹的长裤。瘦子可以穿，不过也要搭配好，腰粗的女生千万不要尝试了。大花大朵在腿上穿得不好，像睡裤。我不太建议裤装上运用印花的元素，重心下移显腿短，也只有清清爽爽的几何印花细格可以选择。印花裙对材质的要求也很高，最好是选择偏挺刮一点的，摸上去有点分量。过于轻薄的款，再加上花哨的颜色以及累赘的装饰，像是家里穿的睡裙。选择大面积的印花时，需考虑降低颜色的纯度及对比度。我手上这种太暗的花会显得很老气。在款式上，印花单品最好都选宽松款，但宽松也很容易像是睡裙。长裙最好有腰，短裙最好没腰。太宽松拖沓的印花裙不容易穿得好看，宽松一点的收腰长裙更浪漫。至脚踝的印花长裙对身高是有要求的，小个子的女生不要尝试。印花长裙最好不要配高跟鞋，穿凉鞋合适。短款印花裙夏天穿靴子太热，常见的组合就是小白鞋或者凉鞋。